2010年的音乐剧《很久没有进我了你》，原住民音乐第一次站上国家音乐厅，造成很大的轰动。由导演吴米森执导的同名电影即将上映，男主角是戴立忍，当然还有当初南王部落的卑南族歌手们。电影版想要谈面对外来势力，台湾文化如何保存的问题。音乐就是在我们内心最深的地方。我为你生命，我为你疯狂逞强。本片才要开始，不用担心，不用担心，我们不会紧张。哎，这个绑脚的。原住民歌手纪晓君唱出动人歌曲，2015年首部国片《很久没有进我了你》将台东卑南族部落的好歌喉带进电影院。音乐剧的剧本的雏形是来自于电影，其实就是说我电影，我印象中其实电影在音乐剧在开拍之前，我的电影的剧本第一稿已经出来了，所以我们就把电影里面的一些情节拿出来，然后。再跟部落有一些就是比较不是属于那么所谓电影的事情，有一些比较接近是他们的年纪啦或什么的这种，再做一结合才变成音乐剧那个形式。所以应该是说，反而是因为音乐剧的故事啦是脱胎自于电影的。除了音乐剧原班人马，纪晓君、胡德夫、南王姐妹花、浩恩都将登上大荧幕，而男主角戴立忍更一改以往成熟稳重的形象，饰演玩世不恭的乐团首席。开工了，我带你去找银阿姨。我饱哎，你知道吗？只有四条腿的动物才用饱哎。干嘛？熄火啊！今年的起点计划，咱把原住民的音乐跟西洋的交响乐做一个结合。你根本就不想执行这个起点计划，对不对？你还不是一样吗？电影剧情描述加藤友纪饰演的留洋天才女指挥与戴立忍饰演的乐团首席，两人天生不合，但为了两厅院的年度节目而深入台东部落找寻最美的声音，却因为小插曲而途中生变。影片中还有令人惊艳的角色，像是歌手蔡振南和民乐人士王丹饰演国家音乐厅前后任的总监。原本台湾味十足的表演节目，很有可能变成中国来的作品。哎，下来，我待会处理。我刚刚去排练，请了国际知名的马豪豪来主导这次期间计划的调整。那么对我们这个总体的规划呢，应该会有一些正面的作用。那你来安排一下。电影中的演员阵容令人惊喜，还包括歌手板奈、纳布的客串，还有原住民朋友自然不做作的搞笑演出。都是。卖菜的啊，都是豆芽，不要辛苦了，看不懂啊。很高兴我们的这个兄弟姐妹呢，能够参加我们这个金水的这个婚礼，为我们这个死掉的弟兄呢，举办这样的一个告别式。什么死掉的弟兄啊？啊，讲又不能是什么？公主重招了。后来发现，当我没有给他们太多的压力，例如说。啰里啰嗦一堆，那什么那样的时候，他们反而更能够表现自己原本的能量了。我能够做的，尽量把他们那个神奇的力量跟内在的那种东西传达出来，让他们爆发出来。原住民音乐与古典交响乐跨界合作，让部落美声征服国家音乐厅。导演吴米森说，要带大家看见这美好的故事。我看到的世界是这样子，可能很多没看到，
那请你来看看这些人的故事，他的真实，他的情感其实不应该只是这样被一般的商业主义或者什么消费掉，那件事情是必须被留下来的。白米酒，我爱你。从音乐剧到电影都沿用同个剧名，这个很久没有进我了你，其实是来自原住民平日打招呼的方式。那很久，因为你们讲很久，中间的长度啊，会牵扯到多久没见到你，对吧？就如果你跟你的家人，如果就两个礼拜，就很久没见到你，这样；如果是跟你小学同学，就很久没有见到你。这个光是念这个字，其实就是会有很多时间性、很多音乐性的因素出来。淳朴的音乐征服国家音乐厅，2015年首部国片《很久没有见我了你》，要重温那份真诚与感动。